据媒体报道，4月14号，网友偶遇向佐带着郭碧婷观看 F1 比赛，为好友汉密尔顿加油。照片中，向佐和郭碧婷一路牵手热聊，四连体人。郭碧婷讪笑不已，向佐男友力满分。郭碧婷小鸟依人，两个人十分般配。两个人继3月17号订婚以来，一直都是甜蜜状态，粉丝们直呼大吃狗粮。不得不说，两个人的热烈状态简直太甜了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